在江南，吴越民系千百年来口耳相传之乡音，名为吴语，有曰乌侬软语。吴越雅言通行于上海、苏南、皖南、浙江、赣东北、闽北一角，历史悠久，声调科学，有发达的文白异读和连续变调系统。皖南北部和苏南一角、浙西一角同属于吴语的一个分片。吴语宣州片包括了宣城、王山、直州、铜陵、芜湖、马鞍山、南京、宜安部分地区。宣武文脉滋养于青弋江和丹阳湖，生生不息。今朝是除夕，来自宣吴各地31位桑梓以及周边吴语太湖片、徽州片8位朋友，用各自乡音向大家拜年。云点覆盖了江南东湖区域，这是本年度最盛大的一次西部吴越文化盛宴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吧。大家好，我叫梅天山，是西人中华美食文化研究会的会长，西人文产林。上家人文之声受西人，西人秀出受美术，古老的西人计划瓦，承载着西人具有厚重的历史文化与风土人情，凝聚着西人有质浓郁的乡音乡肉，是宝贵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我的文产顾名思义是一个文化产生之乡，西安和青甘东岸可以看到金陵山，风景如画。在新的一年里，我希望更多的西人学西人计划话，我到西吴翻译包括落地，为族人弘扬传统文化，增扬民族文化自信，做出了积极的贡献，理应受到社会的支持和广大群众的关注。牙牙辣讲，他叫何啊，我就喊阿雷，我是江阴某店人，某一个米来。春节那天之际啊，我带你给他叫把个年，刚我相识，做法老娘个呢是身体健壮，家法家居，做法前年年呢是未干事年未成戏，修报是个个结巴，过年为你说，千万是狗养你狗养你，做法过他面爱，做法分球于恒，做法我拿的某两毛，颜色也小，颜色也过。大家好，我是日西，我讲吴语选这篇太高小篇的个人方言，我对个人来选这瓜拉来，这块哈拉子人也是讲吴语，风水太湖选这2个图片，老街调调，帮海吃吃，别人耍耍，白日打打，疙瘩摸摸，古道聚聚，个人是维系庄园这块好时间，欢迎大家到加拉巴的3里个人来耍着。每鸟皮根选择给你了，来自给大家往年语人、是年语人、乌云语上顶这样个人爱老讲个人话嘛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伟，是建议自称为家人。3五日新这篇红景小品合一，精彩300日，路亚修己言之，究竟千万只开言无休日。一个就是四行之海之后的精彩风格，好货台水生千彩，不久我人送我人，进行人民反映大家的事。一之年，我一日同时为那西贼物质的保护工作，过程当中也是非常的不自在。我还愿你祝愿大家新年快乐，使我新吴人士拿自家工资的小钱赚起来。物质保护跟财政工作有所近，3建议我走9年人，祝愿5月的门子更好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九，我是安徽宁国人。这个是吴语宣州片的太高小品方言。阴晴微下桃面靠，向往青丘林上云。这是诗人罗云的诗念。宁愿此去宁多情，只把看山列为友。欢迎大家到宁国来写字。在新的一年，我希望宣武的现状可以更为您所知，更为您所用，再唱当年的辉煌。哈过后，我喊的主神，
是安徽建业25年3无语戏剧片横江绣片翻译。我搿幅画青叶九笔，背口某点向上，画底面是胶南气头台，走路丢灯杆，景色郁闷。我的高校安徽人文历史语句，我的北京念书，随后修念高校。的新年之际，祝愿下国新秀四恒，我与伯父工作最后衔接，欢迎各处的汉友们来我高校时。大家好，我是农历徐成林，我的俗称是个红花里的五楼，境内设施发达，有藏屋、喜马拉快活路。老早的时间，三国东吴下江往盖得很有海我到古镇瓦木。市面上的二海快活路上草地水晶，我到哈部乡镇世界也是个好玩的五楼。新的一年，我祝我到西吴朋友日日升兴，虎虎高升。有时间多到我到徐镇来时，徐镇好一点。大家好，我是道路吴耀年，我的吴耀靠15个大个位，是道路的首府，著名的如女之乡。搿搭子委屈呢，一望无际，毛不得歇，是华夏炊烟海啸。新年呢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。欢迎大家到吴耀来耍子，来西望海。祝我住在蒙州呢更加好。大家好，我是蔡成林。新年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身体健康。欢迎来我来的吃皮城，有时间到我来礼品高山后年6万来试问。大家好，我是郭晓，我和马虎山是保养，搞的保娃属于是我的推广小片。搿几年我知道了大关于保娃的保护工作，希望大家能多参与多入好。要海外的小娃讲，阿拉拿阿拉保娃，有点需要靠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搞错的经验头发台整补成，购物与选举片适龄修片，头发台因头球思想而拍的真不人，从而千古决策。现在后雨湖一切都与十里头发，现在后银湖一切都与万国据点，一切都是4年必好的日经，也踩到今年的后客，反映他国的离我的经验实现时的最是思想的脚步，继续北游的精彩。大家好，我是南京高人林，我在高人一个小任务，我考了8户，在南京的黑发育，古人物往海来南京出名的搿对于血与水，日脚偷偷出过。新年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欢迎大家到高人来耍子，望高人在蒙州各位出事。大家好，我叫陈磊，是安徽建业楼校人。首先祝下个新年快乐！我拉楼校最出名的有3样东西：蝎子、梅树和荷叶。我拉楼校还有很多好吃的地方，有9年体育票和无限的优惠费，都吸引我许多人到一个车子来。我海里代表我拉楼校欢迎大家的到来。大家好，我叫魏凯，我是绝界领域创办人，跟舞女戏剧片、塔高小片翻译。我带绝界4本背诵的一个合作来，也被徐新人过这节气。2年了，反面的水下车自学室，周末前面欢迎大家来周末市。新的一年，希望大家多功夫、多元突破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董忠，我等今年研究生，每天在亚洲湖边了，因为夏天时序风和水热，是多年前时间军部举事，末后又过年了，等看虎哈嘎一帆风顺，年年好。万事如意，步步高。在新的一年当中，开开心心，健健康康，芝麻开花结结果。大家好，我是作者，我是江苏丽水人，我讲的是吴语选载片、推广小片翻译。古时小孩犯清贼，燕子后畔月草烧，如钩缠满逐绿水，古树反映秋思夜。这个就是故事中的丽水风花。与秦淮是故乡，新淮与来来丽水，欢迎大家一程到丽水来试。2018年我希望与更多的徐州人都开开见无语，
保护日，保护自家人某日。大家好，我叫蔡小春，是安徽农民人，讲吴语新作品重庆小品欢迎，农民只需江南赏情色秀，精致华大。2018年，我希望有更多的农民人把家乡的农民话重新的讲出来，做江南人讲农民话。各位亲戚，各位朋友，我是地城的朋友，在大今年，我代表地城民众祝大家给你大节阖家欢乐，新年发大财。大家好，我是建业赵先生，早至古城是建业的四大门18名之一，很久的我每天有许多我国国的创作，后生中华，小生天成，新年是我越来越多的我的人。是我的话要欢迎各地的朋友都要如果的喜欢。大家好，我叫高热贤，是安徽宁波列州人，作者汇聚这次。民小的时候去到浙江宁安到社书开，民国的时候又去到安徽宁波，共续聚5日塔高小品风仪。在新的一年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，和和美美。大家好，俺叫文恒，是安徽沁阳人，讲的是宁阳话。宁阳是沁阳县南部的一个青年古镇，也是俺的家乡，是凉山一湖风景区的重点区块。路块的风景还是怪漂亮的，许多村子里也保留了完整的徽派建筑。东壁屋路过宁阳时就讲过，富为宁阳镇，风流7个村。2018年，祝古镇宁阳越来越好，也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魁梧西屋。是安徽省罗林县魁梧县的一代可以喊我小兵。我这个屋呢，也说一个日日之乡，地理宏观，炎日羞夸太热，纬度意境，悠悠不娘汉子，讲的就是我的这个屋了。在这里呢，愿你各位服务高升，工作顺利。大家好，我是太原人，俺就喊网上叫下。过妇女闲酒片很景小片火焰，马上就要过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欢迎来阿里太平屋网上期待。大家好，我是唐明新妇人，我的新婚呢来两妹隔壁是合格的唐明屋，西边是珠宝山，北面呢是今年后岸很早至古镇，我要去过年了，祝大家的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各位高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叫吴永义，是安徽武义西湖人。西湖街坐落在成功围的东边洋，离水泥更是罗街锦义起街下到5日右泥杨子街古瓦街，锦义的大爷一家的山，西湖的火炮鼓鼓响。欢迎你到站到这来喜子，我还给你注意高雄朋友家庭和睦，生活美满，问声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农历7台人，我家就在梅州的青衣街畔，开启建议下到15，一里风景秀丽，民风淳朴。中国首位留学文学博士修关中师的梅关洲大师，就是从我到7台州书批的。我在上海工作生活多年，非产业无限业咖喱的已经有。新的一年，希望更多的人关注传统文化和支持翻译传统的工作，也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欢迎到来世。大家好，我的我是F95262，我爱的80分，退休后是南小班，另外一个车子拖到退休的，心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方面办事。大家好，我叫陈伟俊，是安徽石州人。我那个讲的话呢，是属于吴语选择片的同级小品。石州啊是个好社会，有旧华山，有杏花村，还有平天湖。那个潜在4年地呢，讲的就是石州。2018年，我希望能听到更多的咖喱人讲咖喱话。一个咖喱话就是我们石州的特色，希望这个特色呢，别在我那个一代里面过看到，在今后的日子里呢，希望大家一起保护发扬我们这个咖喱话的特色。大家好哎，我叫冉冉，安徽铜陵凤凰山人，祝你新年快乐哎！马上到凤凰山来听听牡丹花，红的、绿的、黄正，好看的很呢。大家好，我叫赵月，是徐人人，津保卫是徐人的媳妇。各大地水湾发达，是鱼米之乡、盘海之乡。马上要过年了，祝你大新年快乐，欢迎来耍子，祝末日的门招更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无锡绍兴人，一家到我的24地的，
我老家跟努力去搭界的，这个一个户，马上要快过年了，我要给你祝朋友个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5位朗基美之人。我当美之顶部是个中美的人民之下，有2500年的历史。自古沙漠发达，出水木龙进扎国，号称小上海。顶部负责来随着长征眼睛大家，暑期对我是高运，帮我是累啊。每年正要跳舞场、跳舞等，物质随时够了多跳活动。春节了辰光，欢迎大家来顶部白相白相。大家好，我是阮清，我来自关爱牙齿。我讲我是台虎皮吉林小皮的关爱牙齿娃。我的牙齿来苏内复制，是中国第一个国字美人，也是中国国字美人总部所在地。这类无脑玩法历史悠久，人杰自林。一条2514岁者与物质所开发的世界内最早的人工软化，数次来自绿汤，出顶部绿线哈语数学节。古努舞跳舞场受国家非视，开多了是后年龄不敌盲杀。最后欢迎大家来牙齿期，祝大家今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北海有女，我来自丽水永业，我其实是华语台虎皮毗邻小皮的丽水白马娃。我在丽水人杰吉林，是建于1491年，是新会号羽队的民族过渡南京的路道门。丽水文化彩人李白、周宝仪都曾来搿搭留下诗篇。最后欢迎大家再来丽水试试，祝各位新年阖家幸福，万事如意。你好，我是石台县庄大镇。我的话有许多风景很好的爽，有公牛江啊、咸鱼爽啊。听讲是老早神仙去了老花，忙就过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欢迎到我们那来西。大家好，我来自金德，是四川人。我的老婆是唱黄山脚货，属于选酒，但是我会酒。我到现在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使我来年把我那个母语保护工作搞得更好，祝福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来自乌营富产业，富产是乌营的山乡，靠着赤渡降落站，宜宾的小吃非常出名，比如鸡杂鱼啊、卤薯条呀、卤薯粿啊、风锅炸呀，它长的文戏都是很好吃的。文化也跟了西个我可以等他上以后走下来找特哥他3个1年，快快乐乐拍满新年康康。大家好，我是珊珊，我是回来去买烟，刚回来去买我。我一旦是中国很着地上，马上就要过年了，祝大哥在3个1年里身体健康，喜喜宣传。这些欢迎大哥到一旦那西。选择了可以富的生产，他过相邻后，而且强烈。来自这次，共来是飞机轰鸣，高远洋飞机呢，这汉字3315非常特产，提供鲁莽飞机扫枪狙击，此一往后，阳明兄拿我去乐呀，将可谓之死脑特运，飞机跟选机的啦也是临时灭产，上面将是此些。飞机跟选机的数量在我宽堂卡跑飞量法国，这些发量透过德阳飞机到了4，悄悄透过。大家好，我叫宋强的，我是我来上学习，一个周里偶上到有的国考，按照咱学习是我一个合作要练习，我从小比那里，我个鼓励历史要长，反战要买。要学到发酵的不了该了无，发现到过的鼓励拉西居委到过他3个1年里教，但你最后刚到顺利，后期张部周一3和你考了一手县内快乐。在19湖边，在青弋江畔，在黄山脚下，在新年的喜悦中，你是否已经感受到了西吴大地的风光旖旎，人文璀璨？新年祝愿母语的明朝更好。最后也希望我宣武4州16县的友人们，大家多讲宣州吴语家乡话，并且努力改造发扬，一起来传承保护我们家乡话，乡音就不会老去。